大家好，我是 Mr. Hao 药剂师，来自 Alpha Greenland Pharmacy 格邦巴路，在甲洞卫星治已经开业了整20年了。任何年龄层都可能患上不同类型的关节炎，其中类风湿关节炎是最常见的一种。类风湿关节炎是一种自身免疫性和炎症性疾病，它不仅仅会导致关节肿胀疼痛，它会造成器官损伤、心血管疾病等症状，危害健康。它经过人体临床试验证实，富含高量的总纤维和高抗氧化成分，有效降低炎症生物漂置物的血清浓度，在饮用12周后有效改善类风湿关节炎，并且能提高运动续航能力及增强关节和骨骼问题。它含有高量的燕麦贝塔补剂糖，一天两包，能提供你高达3.4克的燕麦贝塔补剂糖。根据马来西亚卫生部、澳洲食品安全局和美国食品药品管理局的健康声明，每日食用3克的燕麦贝塔补剂糖，可以帮助降低胆固醇水平和降低罹患心血管疾病风险。它经过人体临床试验证实，饮用12周后有效改善乙型糖尿病，而且能降低总体脂肪及内脏脂肪的组成，维持心脏的健康，